走，跟我去看看。哇，是大恐龙！哼，看以后还有谁能阻挡我砍树？驾，驾，驾！咦，他怎么不走呢？哦，我想起来了，大老板说得站在他的背上，他就听话了。走，出发！你们快去看看吧，光头强找了一个大家伙来砍树来了。走，光头强，你在干什么？你们快闪开，要不然连你们一起撞。不行，我们不能让你过去，让你过去了，树林就遭殃了。哼，走。你不能走啊！不能走啊！不能走啊！哦，那树真大呀！那狗要是不让开，连它一起撞。啊！哎呦！狗狗大王，狗狗大王，口下留情，口下留情。好了好了，你自由了，你自由了。你回来，你回来，你不能走啊，不能走啊！啊！狗狗大王饶命啊，饶命啊！我再也不敢了，再也不敢了。